这个半导体生意晶片呢，它最大的优势就是它可以在三分钟以内得到非常准确的结果。那比起现在一般的就是 RT-PCR， 当然 RT-PCR 也有很多技术是可以很快的时间去检测到它，可是我们更因为所有的东西都自动化了，所以它更可以减少伪阳性或伪阴性的问题。那这样子有效准确的结果呢，可以有效的去帮助这些商务人士在就是在各国旅游的时候呢，可以帮助他们缩短他们去隔离的时间。那它可以使用的检体呢，除了包含现在目前其已经有的例如像 swab 啊，或是抽血，有些检测抗体它要抽血，除了这些检体之外，它甚至可以用唾液来检测，也就是说我们可以自己取样，然后自己就是自己取样就可以自己上机，因为它整个整体的使用门槛技术门槛也非常的低。